天我们有机会来看一下我们安捷飞航训练中心啊、哦，那也是台湾目前唯一的一家能够培训飞员的专业训练中心啊、哦。那航太产业是我们推动台湾产业升级的时候，投入非常多的资源的重点产业。那么过去两年，我们从国防产业的国际国造计划开始的步骤，以策略来带动航太产业的发展，把制造跟维修的订单留在国内，我们的成果已经是渐渐的在浮现。那台湾具有优秀的飞机维修的能力，也有相应的教育训练体系，每年能够培育出许多专业的机务人员来加入航太产业，充实我们专业的能量。那么相较之下，我们民航培育方面，台湾确实还有很大的发展的潜力。那么大部分的民航机师现在还是送往国外来培训，以台中的这个条件应该可以来考虑发展一个机师培育的这个产业啊、哦。那么像安捷这样的训练中心啊、哦，可以留下更多每年送出国的人才，甚至争取邻近国家，比如说新南向国家的技师来受训啊、哦，这样会有助于台湾航太产业链的完整的发展，而且创造出更多的就业机会啊。哦，那特别是在台东这里有得天独厚的飞行环境，也适合用来训练飞行员。有飞行员跟飞机也要有机务的维修、地勤、航训等专业人员来搭配。那么只要把人才的养成留在台东，就能够升级在地的产业，把台东打造成为一个台湾的飞行人们的基地。那么今天呢是中秋节，所以我们要祝大家假期愉快，台东加油，我们大家一起来加油，谢谢。